一般化妆品在生产一定就是一堆人，很多劳力工作在上面。那今天你可以看到我们全部都站在航向里面，都是机器人自己生产，生产力大幅提高，那人力也大幅效率提高，一个人的产值可以说是乘十倍，乘以十加个零的这个成果。那在这个十年的合作当中，那看着伟士跟由小变大，由大变强，然后到今天这么漂亮的新厂的一个落成，建立一个优良的环境，我们才能生产优良的设备，然后去销往全球，然后去扬名国际。那我们会秉持这种不断努力的精神，继续往下一个十年迈进。在祝福我们伟士登今天的整个这个落成启用圆满成功，十年我相信会有再一个十年，下一个十年。